还有谁，兄弟们？流星星你开了没？会儿不开了吧？来，火箭弹准备就绪。流星星你怎么开了没？一会儿就不开了。点点赞，点点赞，棒棒糖，兄弟们直接上啊！测试财富这一块怎么样？哎，流星星整了个墨镜啊！你先下播，来给流星星冲一个，给流星星冲一炮，火箭弹，火箭起飞，财富指数一飞冲天！我操，牛儿逼子啊！这个穿的从草弄弄的给穿出去啊！冲水里可以啊，鱼链海可以。你整一个，我给你往水里冲一下，试一下。鱼链海小姐姐，你说冲水里就冲水里啊！我还用东风41给你冲，往水里冲。来，墨镜直接用东风41往水里冲，用火箭筒啊！来，哪个大哥来，直接摁顶一个。哪个大哥来摁顶？来，兄弟们，墨镜往水里冲也可以啊！点点赞啊，点点赞！棒棒糖，兄弟们搞起来啊！棒棒糖优先，棒棒糖搞起来！棒棒糖，兄弟们测试一下财富指数怎么样？兄弟们，没有棒棒糖的兄弟们，小星星搞起来！没有棒棒糖的小星星也搞起来啊！哪里来的什么叫水源？流水才是水源，死水这个是废水，怎么能叫水源？宝哥哥来给宝哥测试一个，宝哥这一炮牛逼，看到没有？我说心里话，宝哥你是身手敏捷，犹如一只狡兔啊！你小子有点哈数啊！吃完油水捞完回扣还能全身而退，好多人吃完油水捞完回扣腿都打断了啊！你是捞完就跑啊？文哥怎么样？看一下文哥，我操，文哥这一炮也牛逼啊！文哥，你看你这个定是打出了门生之大财，打出了一朵水雾大蘑菇。打出这等好炮，定是有好运之道。文哥兄兄弟弟不存在，直接搞个眼镜来戴啊！棒棒糖优先，兄弟们，感谢文哥的小心心，兄弟们，棒棒糖直接上啊！墨镜直接整火箭弹，穿天之猴，墨镜直接往天上冲导弹，兄弟们，财富指数给它一飞冲天，牛气冲天。来，还有谁？兄弟们，还有谁？棒棒糖搞起来！来，棒棒糖，兄弟们，直接测试财富指数啊，兄弟们！郭鑫儿给郭鑫儿测试一个，郭鑫儿。哎呀，郭鑫儿有门生之野路子啊，财富指数还可以，冲到我脸上手上全是水啊，定是能捞到油水跟外快啊！来，还有谁？兄弟们，老谢哥。给老谢哥打一炮试一下，老谢哥，我有谢哥这个也还可以，但是不是什么大老板，中型老板啊，中小型老板将个烂就啊！来点点赞，兄弟们，棒棒糖优先，野生奥特曼，来给野生奥特曼测试一个，野生奥特曼小老板之才将个软救，露喜哥哥。棒棒糖我看到了啊，棒棒糖优先，兄弟们，棒棒糖，露喜哥今天这个就不怎么行了，你看嘛，浪子一般般，将个软救都将不到啊，将个软救都差点了，露喜哥哥，整个墨镜摁点，整个墨镜摁冲，整个墨镜直接往天上冲，财富指数一飞冲天，牛气冲天了，这个是软的啊，明显软的啊。来，还有谁啊？还有谁？整个墨镜摁点，整个火箭弹往天上冲，这谁？玉哥，祝我玉哥生意如同长江水，生活犹如锦上花，大财小财天天见，一发百发发发发。玉哥是往天上冲还是往水里冲？听玉哥发话啊！听玉哥发话，往天上冲还是往水里冲？
填上是吧？好。祝我预告财气冲天，牛气冲天，财大气粗，哪里都出。祝我预告开炮。牛儿逼之啊！你这个为何只冲不爆啊，玉哥啊？看来你只在乎过程，不在乎结果呀！啊，你是通透之人呐！啊，玉哥，你只在乎过程，不在乎结果啊。过程很重要啊，对吧？生个娃儿都是多余的啊，生娃儿之前的过程很重要。来，还有谁啊？还有谁？点点赞，点点赞，兄弟们！棒棒糖测试财富指数怎么样？棒棒糖谁？强哥来了，给强哥来一个。强哥，强哥这个还可以啊，看到没有？浪子后水花高，能打到我屏幕上的油水，看来我强哥定是吃的5饱6饱啊！点点赞，点点赞。玉哥，看来你的财富指数不在天了，在水呀。要不整个比心来个，要不整个比心来个王炸，要不整个比心来个王炸，来个双响之王，直接打水里面一朵大蘑菇啊！玉哥，你的财富指数不在天，在水呀。来，还有谁？兄弟们，还有谁？整个比心或者整个兔子，兔子是超级大双响，兔子是超级大双响，比手机还大，这个进去不得了啊！点点赞，点点赞。至少玉哥那个不是哑炮啊，至少享受了过程的呀。来点点赞，兄弟们！棒棒糖优先，测试一下财富指数怎么样，兄弟们？不回复你们，打个不回复你们。昨天眼镜就是双响，对，昨天是昨天，今天是今天了。过年了该说不说？过年了，什么东西能一样吗？来，兄弟们，棒棒糖直接上，测试一下财富指数这一块怎么样？把